第四十题，小蓝玉了解水温的变化和加热时间的关系，以烧杯装100公克20度 C 的水，在一大气压下均匀加热，每两分钟以温度计测量水温一次，结果如下表。假设热源供应维持不变，则按中表中数据推论，加热约几分钟后，此杯的水温度可达62度 C。老师上课说过，表格的处理可以为它搭起友谊的桥梁。我们看到加热两分钟，温度会变化 1.5 度 C。这里有一个加热八分钟，温度变化6度 C， 它的情况是一样的。所以呢，我们知道每加热两分钟，温度会增加 1.5 度 C， 现在要上升到62，它一开始是20度，所以要变化呢42度 C。42度 C 是 1.5 的几倍呢？所以42除以 1.5， 也就是呢1/15420除以3变成1/5140，也就是所谓的28。所以我们会有28个两分钟，所以28乘以去2就是56分钟，所以我们要加热56分钟。因此第40题问我们说，加热约几分钟后，此杯的水温度可达62度 C， 我们答案选的是 C56 分钟。